担心是发生在新北市泰山的死亡火警，就在今天的清晨，在明治路一户的民宅四楼突然起火燃烧，一家五口受困在火场。然而现场是木造隔间，也因此火势燃烧的相当的快速。警消虽然是在20分钟之内扑灭火势，但是呢，这个家庭的爸爸、姑姑还有18岁的儿子呢，人在客厅被发现的时候送医，已经没有生命迹象了。而15岁的妹妹跟妈妈则是分别在前后阳台，只有受到呛伤送医。根据了解，起火的地点是在客厅，不排除是电线走火所引发火势的。而邻居表示了，夫妻俩是在做人力中介的，两个人感情非常的好，而女儿的脸书常常会有跟家人开心相处的照片。如今发生意外，天人永隔，让人看了格外不舍。不断从阳台窜出，火势相当猛烈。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大火吞噬了整间公寓，场面看起来相当吓人。消防人员获报赶往现场，赶紧拉水线灌救，因为有一家五口受困火场。然而火势虽然在20分钟内扑灭，但还是造成3个人不幸过世。这起火警起火的地点就在公寓的客厅。警消赶到现场时，姑姑和爸爸倒卧在客厅，其中爸爸的伤势最为严重，被发现时已经全身焦黑。儿子在房间被发现时没有了呼吸心跳。另外，妈妈和女儿分别在房间的前阳台和后阳台求救，送医之后所幸没有大碍。啊！快！伊讲救命啊！救命！我女儿在里面啊！呢，啊！就我抬下阳台，我往水在看。哦。那这里我那水龙头喷到很深。哎，因来这因哦，我一活动的，哎，骨烧啊，骨头很烧啊，嘿，拢做起来，做到本来。邻居表示，火警发生当时，妈妈冲到阳台大声呼救，他们也赶紧帮忙。而据了解，这一家人夫妻在做人力中介，两人平时感情和睦。当夫妻真的感情很好。啊，小孩平常跟小孩关系也都很好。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女儿在脸书上也时常贴出和家人开心相处的照片。如今发生意外，天人永隔，让人看了相当不舍。而目前警方已经在现场拉起封锁线，初步不排除和电器走火有关，但详细的起火原因还有待建制人员进一步的调查厘清。华视新闻庄宇杰、李希婷新北市报道。